从没见过这么老六的裸鼹鼠大军。他们是隐藏在地下阴暗的爬行者，一旦有人靠近，他们就会突然蜂拥而上，杀死敌人。主角团刚战斗完一波，却又陷入新的险境。原来他们刚刚还是前方主战场上的雇佣兵。喵星人和鸭脖开启了星球大战，5个出生牛犊不怕死的人类，竟以喵星雇佣兵身份登陆战场。第一天，他们居然想亲自销毁这个100米高的战争兵器，可普通炮弹就连敌人的保护罩都破除不了。系统显示，大机械蜘蛛唯一的弱点就是不能同时抵御3个以上的能量攻击。男主4人还想再尝试一次，结果敌人却以蜘蛛般诡异的姿态躲过了所有攻击。这只100吨的巨物居然不会笨重，反而还有超乎他们想象的敏捷速度。大蜘蛛把枪口对准了装甲车，霎时间，男主5人成为敌人新的目标。他的炮弹可是能毁灭方圆10里范围的重型武器。男主他们只能利用车技不断走位，害怕对方的炮弹锁定，他们更是大胆的贴脸游走，让敌人根本无法近距离下手。几次和死神擦肩而过的迂回，没想到竟被友军抓住把柄，连发5个炮弹，直接送大蜘蛛归西。